这边调整一下 logo。这边 logo 是挡住了这个。不要急。好，这样的话，这个 logo 就已经搞好了，这样大家看起来也蛮爽的。一上来，大雨神是加速了一个追猎，加速了一个哨兵，要开矿啊！大雨神上来直接单哨兵啊，要开矿。而 MC 是2兵营压制，大雨神还是以保守为主，要开矿。单哨兵还藏一下自己哨兵，不要 MC 侦察到。第一个哨兵不想让他看到 ，MC 的农民走了，他怕对手出来的是追猎，直接跑了。两个人的风格啊截然不同 ，MC 是一个擅长打一波的选手，而大雨神是一个擅长防守的选手。家里面起了不对 ，MC 大雨神是下了 VC， 下了 VC， 有单控出个哨兵直接下 VC 啊！这科技跳的有点飘逸，这个农民好像没有被 MC 找到，那这样的话要放引刀了。大雨神要放引刀 ，MC 可能想不到，因为以大雨神这种那么稳健的选手啊，竟然放引刀，真的有可能想不到。不对，下2兵营，看是引刀还是 blink 啊？blink 一波，大雨神是 blink 一波，我还以为他放引刀呢，原来是 blink 一波。MC 还在找，不停的找这根水晶，看能不能找到。大雨神的第一个农民已经动了，右下角的农民已经动了，闪烁 blink 一波，而 MC 这边是 VS， 哎呀，这科技被大雨神有点玩客啊，这有点难受的这个科技。MC 现在压一下，大雨神看缩回来，哨兵放一个立场，没有敢放。缩回来，大炮台有木有？开个大炮台 ，VC 还没被看到，这时候 MC 压着觉得自己好爽。看到 VS 了，大雨神知道自己的科技是占优势的，刷一波兵出来 ，MC 也不要走了，这波兵也不要走了，两根操作不过大雨神啊，大雨神一个兵都还没死，第二个死了2个追猎，第3个追猎可能要被补掉 ，MC 觉得不对了，怎么会有那么多兵？感觉有点不对，出了一个先知。大雨神的闪烁马上好了啊，这波马上要往前压，第一根水晶已经点下了。家里面还在防，他是看到 VS 了，所以说在防先知。这大雨神真是稳啊！看到 VS 在防先知，而 MC 这边到现在还没判断到对手的开局，只是压了一波，发现对手追猎很多，一个先知出来。刚好被这根水晶看到，下面还刷了兵 ，MC 的先知往旁边拐了一下，但大雨神好像发现了，直接过来截，这 MC 遭中了，有闪烁的 ，biu biu 闪一下 biu， 完了 ，MC 的第一个先知被截了，看到闪烁 ，MC 知道对手一波了，看他怎么守吧，这里大雨神会不会用先开视野跳的这个打法？咦，好，哎呀，你不要这样啊！关键时刻怎能感冒？对不对？关键时刻呀，你不要这样啊！好，往前顶，大雨神有闪烁的，一个一个往后跳，到现在还没死兵 ，MC 已经倒了2个叉，继续往前顶。开了大炮台也没办法呀，这大雨神的闪烁追猎确实跳的挺好的。好了，往前压，不朽出来也没用，因为这边大雨神的追猎实在是太多了。往前跳把不朽跳掉，对，往前跳把不朽跳掉，不朽被秒了。
这时候大禹神就不停的压就好了 ，MC 这个时候根本抽不出兵啊，他想抽兵出来伤大禹神的经济没伤到，大禹神前面在跳，背面在防守，这个多线确实做的漂亮啊，往后跳，往后跳，所有都跳掉了，根本没死边，可能要往前跳了，再这样下去没有大炮台了。第二次封锁，但是大禹神我们看全是红血啊，战损上来说大禹神只损失了570多，而 MC 损失了2800，这科技业务全面压制。往前跳了，跳上来把你的不朽给你秒了，直接击剑，1比0。大禹神这一盘确实打得非常的漂亮啊，1比0，但是也是科技赌对了，真是科技赌对了。我们要等待第二场比赛。我来看看风云直播有没有问题啊？好，应该没有问题。没有问题。那这样的话，转播起来也是非常的方便。我来看一看。手机版风云直播，清爽过夏天。这是看看检查一下清晰度什么的。这已经倒了2个叉。哦。有观众在问为什么没有游戏声音啊？其实游戏声音是有的，但是没有解说的声音而已。解说只有我的声音，因为这次给的这个流啊是非常这个没有去掉了声音的流。我们这转播顺序啊，第二场是 First 对阵 Port， 昨天 First 是干掉了 Port， 而今天不知道 Port 能不能够逆袭。好，第二场比赛 ，MC 对阵大禹神。来看一下出生点位，红色的神族选手到底是谁 ？OB 现在还没出来。SK 的 MC， 红色的神族选手是 MC。红色的是 MC， 而右下角蓝色的神族选手就是来自 SKT1 战队的 Rain， 是出现在了4点钟的位置。好，也是13农民放兵营，那都不偷啊。都不偷，正常打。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可以直接登录到 bbs.newtv.cn 来告诉我们，这样的话我们可以帮你及时的解决掉，比如说转播上的问题啊，或者其他的一些问题。比如你出现卡顿，你就可以告诉我们，我们再找技术人员帮你搞一搞。游戏声音开大一点，好的，没有问题，我们把游戏声音开大一点。这边我也看到了，有观众在说游戏声音开大一点。一上来 MC 的这个农民绕路下去是什么意思啊？2兵营的 MC 家里面2兵，而 Rain 这边依旧还是单兵。
家里面整体的一个科技还没出来，Ruin，现在看不到，还看不到科技，要等待一会儿我们才看得到。下了一个出哨兵啊，2兵1哨兵 ，MC 又续了2个追猎。咦，他这个开局有点飘啊。Ruin 这边求稳了，直接下了 VR。Ruin 已经求稳了，下了 VR。MC 这边还不知道放什么样的一个科技啊，还没有放。难道要 VC？ 好 ，Ruin 的一个母舰核心飞进去看一眼，啥都没看到啊，感觉。母舰核心好像在这边想强吃，MC 的操作还是很细。母舰核心过来强吃，有没有减速？这边1插1追猎要强吃，开矿 ，MC 胆子大是你大呀，你这个胆子太大了呀 ！Ruin 的操作，我们看 Ruin 的操作，一个兵都还没死 ，MC 已经倒了2个追猎，3哨兵。MC 这下遭中了呀，被 Ruin 3个兵直接打爆了。这杀了3个哨兵，2个杀了3个哨兵，2个追猎 ，Ruin 就死了1个插1个母舰核心。这波操作直接是把 MC 打爆了。这正面操作 MC 刚才抖死了，直接真的抖死了。3个哨兵2个追猎没打过，1插1追猎加一个这个母舰核心啊。Ruin 家里面直接跳巨象了，看你那么稳，直接跳巨象，因为他前期的这个压力啊给你太大了，这一波操作压力真的太大了，直接导致这个 MC 啊现在根本不敢出门。这个太尴尬了。Ruin 这个跳巨象 ，MC 肯定没有办法来应对啊，因为从开局上来说 ，MC 其实是亏的。现在 Ruin 跳巨象，整个科技进度比你快太多。MC 唯一有的优势就是可能经济稍微好一点点。Ruin 的2次侦查。基本上把 MC 家里面都看了个通透，你的科技进度我基本上都知道了。你下了 VC 没有用啊。我们看经济啊，确实是多一点点，农民多一点点，但是收入也高一点点，但是整体科技进度 MC 要想追回来真的太困难了。交火的时候可能 Ruin 会有3个巨象，可能会有3个巨象啊。好，再侦查，看到巨象塔了 ，MC 看到巨象塔了，看到又怎样呢？看到也不定 A 的过啊 ，Ruin 单巨象就直接顶了，这单巨象顶这一波也有点凶啊。家里面放了个母舰核心，随时准备你要换家我就放大炮台。Ruin 单巨象顶一波 ，MC 可能没有想到，这很难想到单巨象会顶一波，他可能会放立场，然后直接把你主基地给你把你2基地给你抬了，用立场来抬。打得死就打，打不死我就抬你2基地。单巨象来了，用立场隔开，把你的兵隔开，直接打基地。要强吃 ，Ruin 这边打得很凶，直接要强吃。拖农民，要把 MC 的经济打伤，看巨象会不会扫农民，没扫到，但是很危险啊 MC。Ruin 这波打得太凶了，用不朽在点这边的巨象。不过一个大炮台的火力确实还是非常的够，非常的够。还2个不朽，不朽爸爸追着打。Ruin 的这一波交换显然是在战损上是吃亏了。我们看人口啊是落后了挺多，这波战损 Ruin 就有点不明智，打得太狠了，想一波干死这个 MC 啊，没有成功。第2波又来 ，Ruin 这个拼的呀，
第二个大炮台放了，你这打不进去啊，瑞。好 ，MC 这边追着出来，瑞这边还要顶吗？你巨像没有射程啊，你要想好。用不朽准备要想秒巨像，两个人在控制位置，但是有3个不朽在，3个不朽爸爸，巨像看到就抖得要死。好，瑞这波进攻已经失败了，并且人口落后 MC 非常多。但是农民数量啊，瑞已经慢慢的追了回来。哦，瑞叫了个暂停，不知道是出了什么问题。可能是有些什么问题。我们再等待一会儿啊，暂停，先想个战术，对吧？刚才这一波确实打得有点不明智，打得挺不明智的，这波没有必要 A 呀。手机版风云直播，清爽过夏天。打得很凶。好，这边回到比赛当中了。回到比赛当中，我们看 MC 这边守住这一波之后啊，直接要准备开矿了。我觉得 Rain 为什么人口落后这么多，我倒是一直没想通啊。Rain 直接开了3矿，继续的憋，巨像射程先造起来再说。好。这一波打完之后啊，看 MC 怎么转型吧。因为对 Rain 来说的话，他只要稳稳的运营下去，在正面战场上来说，这个 MC 还是打不过他，因为巨像的火力实在是太强。Rain 还在不停的用这个去侦查，用花样凤凰去侦查。MC 要利用闪烁追猎啊，给 Rain 足够大的一个压力，再看能劲能不能够伺机搞到一些东西。加冕下了 VT， 准备要转白球了。白球不朽，可能是想在白球出来之前抓一波。Rain 好像的预警做的不是特别好啊，3矿可能会受到一些威胁。有闪烁追猎在，看到了 Rain 这边必须要赶紧回救。这个问题不大，这里问题不大，因为巨像射程已经好了。MC 又补了4兵，准备要一波了。哦，不是，是 Rain 补了4兵。MC 3矿开启之后啊，不朽，我们看这边不朽直接包过来，5个不朽呢 ，Rain 放了一个立场，赶紧跑，这里不跑可能要全倒，但 MC 可能是想瞄准3矿打呀。Rain 这边幸好有根结冰水晶，但是一个多线 ，MC 这个多线倒是挺漂亮的，人口多出了20，Rain 家里面可能要出事啊。Rain 的兵营刚刚才补齐，但是正面压力实在是太大了，想反馈吗？他好像想反馈母舰核心。Rain 想反馈母舰核心，没有反馈到，回城了，家里面出事。MC 的目的就是多线搞你一波，第2波再顶。Rain 想反馈，本来是不想让他母舰核心回家，但没成功。巨像赶紧回救啊，因为家里面解决不了啊，不然。但3矿 MC 我们看这个多线打得很漂亮哦，3矿又顶了。MC 在强行的提节奏，但是 Rain 这边有一个白球，拖了一会儿时间，一个大炮台好像是，3矿要开了大炮台 ，Rain 堵在这个位置，不朽并没有太多的输出，追着打 ，Rain 现在是追着打，要把你的部队压走。这一波主动求战真的求得好啊！攻方上来说 ，MC 现在2攻 ，Rain 只有1攻 ，MC 直接转了 VS。Rain 主动求战，往外顶，但人口依旧落后30。Rain 想抓住这个科技的真空期啊，抓住这个科技的优势真空期，直接要压对手的3矿了。但没有结冰水晶，这个 Rain 怎么压呀？
而农民已经到了，一根结冰水晶已经点下了，准备要打了这一波。好，这边 Rain 的防守也是很漂亮，夺线没有任何的问题。正面先打开这个中立岩石，但是这边 MC 的插刷的也很开心啊，打开了 MC 看到了，两个人摆开阵势，看会不会打，有3个巨像，挺多白球，但是 MC 这边有6个不朽，看看立场了，家里面已经被搞了，这边我们来看巨像，3个巨像看怎么顶，3个巨像火力输出还行。但是不朽也顶着，白球顶着，4个白球顶着，巨像的火力输出非常强大。MC 不一定挡得住啊 ，Rain 这波有3个巨像啊，这3个巨像扫得太舒服了，瞬间扫光了叉。还有5个不朽，但是在巨像的火力下面，5个不朽不一定守得住。巨像推着点，利用射程，不朽不停的在倒。只剩下3个不朽，好，4个不朽，再接一个。Rain 家里面好像已经处理完毕了。人口虽然领先，但家里面已经被处理完毕了。好，继续的压制，两个人都搞得有来有回啊，你来我往。MC 这根接兵的棱镜也确实给了 Rain 足够大的压力，但 Rain 家里面也刷了一些兵防守，然后正面继续点白球。我们看这边用巨像好像被摸了一下，有没有减速立场？没有，这边没有放，两个人都来不及了。但是白球瞬间被巨像磨光，还有几个白球想秒 Rain 的阵型把握的非常漂亮，挡不住了。MC 这边挡不住了 ，MC 的不朽倒的太快了，3个巨像确实火力太强大了。扫农民扫的差不多了，3矿点掉了，但 Rain 家里面也出了事。这时候就看 Rain 是不是要强顶一波了，家里面好像是不准备要了，直接要强顶一波，要干死 MC。白球不朽顶在前面，看巨像怎么样打。巨像是想秒不朽吗 ？MC 在拉自己的不朽，不朽被巨像扫的要死啊！家里面已经出事了，看 MC 能不能强顶，但是很难，因为3个巨像依旧没有倒，兵根本刷不出来。不朽站不住啊，不朽站不住。MC 就想靠一个母舰核心回来搞，但是被白球摸掉了。2矿农民损失 ，MC 只是一些差，在换家上面来说 ，Rain 是完全不怕他的。后面来了个白球包夹，这什么意思啊？这个白球过来送吗？想用不朽包巨像，巨像还剩下2个，叉子冲了过来，没办法了 ，GG，Rain 2比0直接挺进8强。MC 被打惨了 ，Rain 的正面火力确实有够凶猛。